奇谭借风。诸葛亮在借东风的时候在想什么？东风怎么借啊？我不会呀。诸葛先生，我是你的粉丝，太帅了！我终于追寻成功了，妈妈，太感人了！能给我一张你的签名吗？想不到东吴也有我的粉丝，可是我不会借东风啊，这下彻底下不来台了呀。诸葛先生，东风什么时候到啊？不急，让风再飞一会儿。我有那本事，我还借什么风啊？我直接把曹操送走不就完了吗？子龙啊，你在哪儿啊？快来救我！算了，我还是自己先走吧。诸葛先生，大都督有令，风不来，你不能走。我不走，我要上厕所。肚子疼。你们就让我走嘛！哎呀，别推了，我，哎呀。我像风一样自由，就像你的温柔无法挽留。让我再享受一会儿。我简直是为面子天下。哎呀，走了，装什么呀，军师？